圈簿上的明星都是先公布孩子的小名，大名都鲜少被外界知道。下面跟着公众号深灰色天空一起看看哪个星二代的名字你觉得最内涵。对于林正颖的儿子，不少网友都知道叫 Kimi， 这个名字的寓意其实还是蛮有爱的。因为林正颖老婆英文名叫 Kelly， 自己的英文名叫 Jamie， 小小智是两个人爱的结晶，所以 Kelly 加 Jamie 等于 Kimi。 虽然网上盛传 Kimi 叫林佳蓉，但是林正颖曾经否认过该名字，所以至今大家也不知道中文名字叫什么。杨幂的女儿从出生到现在基本很少在媒体面前曝光，大家都只知道杨幂女儿小名叫小糯米，而不知道其大名叫什么。而近日有网友爆出小糯米大名叫刘杨米，虽然这个名字听起来比较普通，但是却满满的都是爱意，取刘恺威和杨幂的姓加糯米的小名就成了刘杨米，而且杨米也可以说是杨幂的谐音。刘恺威应该是将对杨幂的爱寓意在小糯米的名字中，感觉杨幂女儿这个名字和文章女儿的小名有同样的寓意。文章的女儿小名叫文爱玛，这个就真的算是简单粗暴，就是文章喜欢马伊琍，而其大名还是比较诗意的，叫文君竹，名字取自君子如竹之意，相当的有诗卷气息。邓超的儿子小名叫等等，名叫邓涵之，小花妹妹大名邓涵一，感觉名字应该是出自孙俪之手，还是比较文艺的。汪涵作为娱乐圈比较有内涵的主持人之一，儿子小名叫小木木，而这个意思就是汪涵和杨乐乐爱的结晶的意思。而孩子的大名也是比较大气的，汪涵的儿子取名汪石安，意欲十方平安，这个名字还是很符合汪涵的性格的。